小伙伴忍了1年多，今天我要去把电池给换了，换成锂电池。这个蓄电池啊，我要和你说拜拜，永远告别喽。我哥真的好坏，坏的流油啊！我早就想换那个锂电池了，就是我哥说这样不好，那样不好，锂电池的安全性也不好。身边的朋友全部都装了，我是最后一个了。而且我哥说他不好，他上个月也装了，说好的也是他，说不好的也是他。关键是他装好了以后，还天天气我说那电池好用的很。Go go go！ 夏天来了，我也要去装了。哎。小常，小常，我来了！我要装电池，要装比我哥更好的。我在外面不敢装啊，小常，只有来找你喽。放心，给你搞好。我哥装的就是这款海力星的7.5度电的。你们这个车一般就是1个小时、1个多小时就充满。那个旧的嘞？旧的要4、5个小时才充得满。啊，要那么久？对，锂电池充电快，尤其是你们这个车充电更快。那行吧，跟我哥装的一样的也可以。OK， 干！小常都说了，以后我再也不用找救援了。小常的生意好好啊，又来了一台装空调、装那锂电池的，这个小一点的，4.2度电的，4.6哦。你让我下这个是干嘛用的？我不会。这个是看电池的参数，还有就是强启用。你看这里有个 BMS 点开啊，这里有充电电流啊、放电电压啊都可以看得到。这里有个控制，如果全车没有电了，点个强制放电就可以上车打火。还有的车放在这里，回老家了，忘记关电源总闸了，这里有个关闭放电，就是总闸等于全车没电，可以关闭的。现在的车啊跟以前不一样了，除了锅碗瓢盆，还有那个驻车空调，真的是好费电。这样的老款电池带这个驻车空调啊，最多带1晚上，天一亮就不行了，就只有靠这个发电机嘟嘟嘟嘟嘟嘟。发电机的油耗也很高，一天最少是20-30块钱，一个月至少500-600没有了。关键很多卡友是舍不得装空调的，到了夏天都是晚上开着窗户睡觉的，发电机啊就哒哒响，真的是很讨厌，因为影响了别人，但是我们自己不用又撑不住，1个多小时啊，以后我只要跑个起步价，这个电就充满了，再也不用担心影响别人了，我自己也很爽舒服。